真正的这个海滩确实小众，名声尚未远扬，即便是提及它的名字，也没几个人知道。整片海滩就1、2个人，你受得了吗？这里海水清澈见底，层次分明，大海的界面色肉眼可见。在这，基本上可以一个人独享整片海滩。这里就有住的地方，下楼就能看到海，旁边的蓝白色灯塔很适合拍照打卡。与其他海滩相比，这里没有过多的商业化，旁边还有一条绵延的海边绿道，很适合散步。看着波光粼粼的海面，感受温柔慵懒的海风，简直不要太舒服。这里可以游泳、潜水，退潮后不妨到旁边的礁石区赶赶海、抓抓螃蟹、摸摸鱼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尽情的享受远离城市的海滨风光，感受海风的吹拂，聆听海浪的声音。喜欢就出发吧，还等什么？上车！